欢迎来到阿基游戏频道。今天我们要用邪恶泰坦电视人，还有贤大爹别，还有地这 Speakerman， 还有麦迪亚克，在 Northpole 使用这个邪恶泰坦电视人，能不能快速打败Northpole的大魔王 Frost Skeleton 对了的。现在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马上在 Northpole。我们来看，到底是邪恶泰坦电视人强，还是那个 Frost Skeleton 对立强？现在我们 spawn 一个闪电的面，闪大面，看到吗？美丽的闪大面摆放方式。要放美美的，不要有空行，有空行的话不疗愈啊，是不是？有空行就不疗愈了，要平平的、黏黏的。啊，对了，没讲你了。OK， 现在我们准备放我们的 DJ Toilet， 不 ，DJ Speakerman 啊 ，DJ Frost Speakerman 啊，我的英文呢？1杀、2杀、3杀、4杀、4杀，不要讲，5杀、6杀、7杀、8杀、9杀、10杀，神奇！现在继续说着我们的Royal Voice， double kill，triple kill， quadruple kill，fifth to pick。邪恶泰坦电视人，邪恶泰坦电视人，手机我们的山大。你我们人呢？傻大啊！你没有足够的钱设计你的部位，很棒。升级不是升级3大，是升级这个 Frost DJ Toilet。Yes， 啊，现在可以升级了，可以升级这3个受害者了。不要流口水。skip 一个 wave 可以吗？再来 skip 一个 wave 可以吗 ？Please skip 一个 wave，skip 一个 wave， 不要睡觉，不要睡觉。啊！再来，快点！啊！很疗愈啊！不要睡觉。继续升级，不要这样就多。继续升级，阻止升级无聊。
升级就不继续。足够钱可以升级 ，nice，yes。第二个 Frosty 这 ，what the f？ 升级。升级，升级。不要这样傻逼，可以吗？電視電光台，沒炸沒散，還做人。你個啦，木木是，KKB 很萧条。现在我们放我们的主角，邪恶歹蛋电视人。先放一个医疗在这里，怕被干了。邪恶歹蛋电视人。一开始2000 damage 啊，哇死了！哎呦，机枪啊，靠背啊！邪恶歹蛋电视人，邪恶歹蛋电视。喂，我以为可以升级啊！他妈的！哎，家人为啥还捉人？不是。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. Yes, give me the money. 我要升级这个邪恶歹蛋 ！Oh my god, nice. Yes. 现在我要升级这个 medic， 这个 medic 里面有蓝酒。Yes。半径，半径，半径14，半径30，半径38，半径30，喂，半径30 ，OK， 还可以，傻逼。有你妈你信了多妈没？多妈没公公公公。
我佛里鸟你这个老李哦！1200，12000，给你12000，我要12000块。喂，vivo。Yes，2个 G 加。可以听到啊，噔，这些都是 baby 看的东西，所以不要听。听的话，你长大你整个人会变傻的。听到吗？Give me the money。好过拿来升级了，他妈的，每次一只。5000 damage， 简单轻轻松松。简单轻轻松松，简单轻轻松松，超级简单轻轻松松，简单轻轻松松，简单轻轻松松，简单轻轻松松。简单做满等的邪恶泰坦电视人 ，Oh my god！ 哇塞！想要过来没有这样容易哦！先打败我的邪恶泰坦电视人，不要伤害泰坦影响人，他是被寄生而已，别死啊！他妈的！泰坦电视人。冰箱 DJ 喇叭手，这个名字我喜欢。圣诞老人电视人，邪恶泰坦电视。2个电视人在那边attack 不会通呢，他妈的！这个人家拿着一个斧头啊，痛啊！打到你都痛。
Joe Biden。你真的是一个浮屠，好悲哀。想要过来，没有这样容易。先过我这关。简单枪枪双双。人家超大范围的，你小范围的，你他妈的！Hello, motherfucker! Motherfucker. 这个叫什么冰箱咕噜厕所 ？What the fuck？ 666，最强博士，最强，喂，大魔王 ，Hello，What's up？ 让我看着你乖乖的死翘翘，来，死翘翘。想打掉我的电视儿，拜拜。如此的简单。